好的，欢迎大家回来。今天我们来讲如何利用 tag 一键画出不同风格的图片。那感兴趣的朋友们呢，一定要从头看到尾，因为我们的技巧也是从头讲到尾。那好的，我们来到 Stable Diffusion， 我们在生成按钮下方呢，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个倒三角的一个选择栏。那我们选择一个，然后点击保存按钮下左方的那个按钮。那这个时候呢，这个正反向提示词呢就已经添加进去了。那这个是我们之前保存的一个。那我们现在在后面再加入一个 echo， 然后呢再点击这个保存。这个时候呢，我们再重新给它命一个名。我们输入高清坏女孩，然后点击确定。那这个时候呢，这个文件呢就已经保存好了。那我们再次选上它。然后点击保存按钮左方的这个按钮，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正反向提示词呢，它又重新添加了一遍。那这个显得有点多，所以呢，我们清空一下。清空一下呢，我们再选中一个高清坏女孩，然后呢，再点击这个按钮。OK， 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呢，所有的信息呢都成功的加入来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输入双下划线。胸衣颜色双下划线，然后呢，我们再输入一个双下划线，头发长短，然后以逗号分隔开来。那这个时候呢，给大家做一个示范，我们呢再把这个组合生成的这个勾给它选上，然后我们点击一下生成，我们稍微快进一下。那快捷完成之后呢，我们看到一共生成了16张图片，那一共是有8种颜色的胸衣，然后呢有2种长发的长短啊，这就是我们所谓的一键生成不同风格照片的一个意思。那如何实现这些功能呢？我们一步步的来教大家。那现在我们把这些全部清除掉，我们来到扩展插件。首先呢，我们安装一个叫 tag complete 里的一个插件。那安装呢就非常简单了，大家都已经会了，这里就不多说了。然后安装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下载一个翻译的一个文件。把这个翻译好的一个文件呢，我们需要把它放在这个相应的一个位置啊。这个下载文件的这个地址呢，后续的话我会放在视频下方的描述栏里面啊，各位可以自行的去下载。那我们点击下载，然后呢，因为我已经下载过了，那现在就不下载了。那现在告诉大家这个文件要放在什么地方。我们呢找到 extension 文件夹，然后呢这个 tag complete 里放在这个 tags 的文件夹下面就行了。那完成这一步之后呢，我们还要设置。我们呢找到 tag complete 的这个选设置，把这些勾给选上。然后呢，在那个最上方，我们要看到哈，我们选择这个文件啊，大家不要弄错了，这个文件不是我们刚才下载的那个文件。那我们刚才下载的那个文件呢，我们放在这个位置啊，下载这个位置。然后呢，如果没有的话，就刷新一下。那这个时候不要乱选勾啊，只选中一个勾。然后呢，我们选应用设置，之后呢就重新加载一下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安装第二个插件，我们把这个网址呢给它复制进去，还是从网址安装。我们点击安装。那大家两个都安装完之后呢，其实重启一下就可以了。那安装完这个之后呢，就会多一个选项卡。然后呢，在纹身图和图身图里面呢，就会多一个这样的一个选择按钮，就是我们刚才点中，组合生成的
那个大项目。好的，那我们现在呢就来讲啊，我们怎么样配置一个 tag 的一个集合。我们可以看到哈，它我们刚进入这个界面的时候呢，我这里因为之前我已经设置好了两个集合，我们点复制集合呢，它就是会把这个插件它本身附带的一些功能的它给它释放出来。那其实呢有一些呢它是有的，有一些是没有的，就等于说是比如这个 NAI 的它就是一个空的文件夹啊，这是系统带的。然后呢我们点击一个以 P 开头的，然后点击下复制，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下方呢就多出来这么多一个提示词的一个集合吧。这些提示词的集合呢它在什么位置呢，那大家就很好奇。然后呢另外一个呢大家就想，这些你刚才所谓的胸衣颜色什么的，这个是从哪个地方给生成的。那我们接着往下看，我们呢要找到我们刚才安装的这个文件夹，这个文件夹呢我们要找到它那个 wildcards wildcards 这个文件夹。那我们可以看到哈，以 P 开头的这个文件夹呢是刚刚生成的我们点击刚才那个复制集合，这里呢就新建了一个文件夹。那我们不妨把它删除一下，然后呢删除。那删除之后呢我们再回到这个里面，我们发现还有，那其实是没有啊，我们刷新一下。我们重启一下这个界面重启一个界面，然后我们再进来，发现这个时候没有了。没有了，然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呢我们再重复一下刚才那个操作，再点击一下复制集合。OK, 那它又有了。说明呢它是自动的系统带这个功能可以给我们建立一个文件夹，然后呢把参数保存在里面。那我们自己在这个 wildcards 下面建立一个新建的一个文本文档，然后呢我们在里面输入三个词组。我们要记住哈，这里面我们是直接换行也不要有逗号什么的。那三行呢就意味着我们存入了三个风格的一个提示词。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确定这个保存成功没保存成功的话那可能会比较尴尬。那到了这里之后呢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功能好不好使。我们打开一个高清设定的一个之前保存的一个政法提示词，然后呢我们自己再输入一个 go, 然后呢我们想把那个新建的这个提示词呢给它导进来。那试了一下呢发现这个不成功那我们再重启一下试一下。这个呢就不给大家剪辑了因为是我们操作的时候呢多多少少也会遇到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所以呢我们就随着我自己的操作方式然后一步步的过。那我们发现它是存在的，但是呢在这里呢我们导入又是不成功的，那意味着呢就是说我们这个是需要另一次的一个重启因为我们刚才那个重启呢很明显是不成功的，我们是右键刷新这个页面。那我们又尝试了几次发现还是不行，这意味着我们之前的操作呢就不是很规范。那我们规范一下我们点击一下应用并且重启这个时候呢它会刷新一下，刷新一下我们再试一下我们再试一下发现 OK,我们直接输入两个双下划线的时候刚才那个新建的这个一个
提示词组呢，它就已经出来了啊，它出来了，然后我们再做一个试验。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重新把刚才的这个高清设定给它加进去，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呢我们输入 a girl， 一个女孩，然后呢我们逗号输入这个新建。那新建里面呢，我们记住哈，我们是输入呢小中大，然后呢我们再输入西瓜啊这两个字，我们用中文打西瓜，西瓜 OK。 那我们把西瓜给它输进去，然后呢我们再往后退一退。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知道啊，小中大西瓜，这我们说明呢这里面是有三种参数。我们直接点击一下生成。那记住哈，这次呢我们只点击了一次，并且没有打开那个组合生成的这个开关。那这个时候呢它就生成了一个小女孩和一个西瓜啊，说明呢它这个是随机的。那我们把这个组合生成的一个按钮呢给它选上去，这个时候我们再点击一下生成。生成完之后呢，我们刚才啊其实没有在这个下方的一个描述栏里面，那看它最终出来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词条。好的，现在这个出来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它这个时候呢是说是一个大西瓜，对吧？然后呢中间那张图呢它是一个小西瓜啊，后面那个图呢是中等西瓜。所以说呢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呢就可以一下生成三个不同风格的一个西瓜啊。这个时候呢后续呢大家可以举一反三来试一下。那我们再打开我们下面的一个脚本的一个选项，我们把一个 XYZ Pilot 这个打开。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把 X 轴的一个参数呢我们呢选中这个提示词 SR， 我们把这个 Agile 呢把它写进来，然后呢写一个逗号Boy。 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啊用其他的词来代替这个 Agile 这个词。那如果我们在 Boy 后面再逗号输入 A Tiger， 这个理论上也是可以的。那实际上呢我们现在是应该生成六张图片啊，分别是A Boy A Girl， 然后呢这是两个风格，然后呢小中大西瓜呢这是三个风格，一共加起来就是六个风格的照片。我们稍等一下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好的，如我们所料，它就是生成了六张图片啊，分别是对应着 boy 和 girl， 然后呢小中大三种西瓜。那这意味着呢我们还可以啊在 Y 轴呢然后再选定另外一个参数，然后在 Z 轴呢选定另外一个参数。那我在这里呢也就做一次给大家看了。我们首先呢把 Y 轴的一个参数给它设定出来。那实际上呢我们可以看到可选的参数是非常多的，各位呢也不妨能自己去试一下，看看最终能获得一个什么样的结果。那我们今天呢是来改变这个 checkpoint 的一个值啊。那 checkpoint 呢这里面它可以看到自己呢就把这个值呢全部填进来了，然后呢我们只要选择两个就差不多了。我们今天要细选啊，这个全部删掉啊，大家注意哈，这个以逗号为风格，然后呢不要把模型本身的一个参数给删掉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再生成一下试一下，这个时候呢理论上来讲呢是会生成十二张图片，因为呢是对应着前面的六种风格跟现在的两个模型，二乘以六呢就等于十二。
我们呢稍微等待一下啊，让这个十二张照片全部生成。那这十二张照片全部生成之后呢，我们会再把 Z 轴的一个参数给它加上去。我们可能是在 Z 轴呢再加两个参数，一共呢会生成24张照片。那下一步呢我们就不会再给大家演示，那我们直接快进一下。快进完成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如我们所料，这个是12张图片，12种风格，大中小，然后是两种不同的模型。好的，我们最后把 Z 轴的一个参数呢也给它加进去。 Z 轴呢我们看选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参数，我们把采样器给它选两个啊，这个就不纠结了。那选完之后呢就给大家快进一下。那我们选择两个采样器吧，就选最头和最尾两个。选完之后呢，我们记住哈，逗号风格，然后我们点击下生成。那由于有一张照片需要打码，所以大家就看一下效果哈。那我们来讲最后一个技巧，我们呢现在找一张 AI 生成的一个照片。那如果我们想要把这张照片所有的一些参数都能够保存下来，然后呢需要的时候呢只要一键添加而不需要再次进入这个网站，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在wildcards 在这里面呢，我们呢新建一个文本文档，然后呢我们随便起一个名字吧哈。我们呢比如说像有胡子的男人，然后呢我们双击一下，把这些参数复制粘贴过来。我们点击一下保存，这个时候呢我们呢稍微分一下段是看得更美观一点实际上不分呢也应该是问题不大。那保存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呢回到 Stable Diffusion 来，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哈，这里面呢本来是应该有一个新的一个文本文档的，那没有，那我们重启一下，重启一下应该就刷出来了。我们找到 wildcards， 这里就有了。有了之后呢可以看到，我们 Ctrl 加 C， 然后呢在这里 Ctrl 加 V， 然后点击这个箭头，所有的参数就已经进来了，是不是非常方便？那好的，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呢就该结束了。那喜欢的朋友们呢也忘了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三连一下，咱们呢下期视频再见。